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蛋蛋儿。今天晚上我们来做一个泡椒牛肉丝哈。又打个招呼，又。我们现在来把牛肉切了哈，先切片儿。我们现在来把泡椒和二荆条来切了哈，泡椒切丝，行吧，对了，再重新给你拿个抓起哈，那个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调佐料，放一滴点盐、料酒、生抽、鸡蛋清儿、红苕粉。我们再放点老抽，倒点油哦，来点食用油，好了。好，我们给它搅一下。开火，锅热倒油。好，差不多了，我们把牛肉丝倒下来。我们把牛肉又舀出来。好，我们锅里放点豆瓣酱。把我们的配菜倒进来。我们把牛肉丝倒进来了，最后我们放点蒜叶儿，好，关火，慢点哈。哎呀，好能干！好，放下，放下。啊，乖乖，爬上去哦。慢点哈，慢点。哎呀，做好没得？嘿嘿。做好啊！做好了哈！你说，爸爸，快点把妹妹的饭拿来，爸爸。哎，饭。爸爸，你不要叫嘛！你叫那个声音好尖了，要来。爸爸，爸爸，宝贝乖。好，你们吃吧。吃了。来，妈妈先给妹妹夹菜菜哈，妈妈单独煮的哈。那个吃不得，那个辣哈，明儿不吃，我们吃那个。来呀，吹下哟。把剪刀拿来哟，要豆腐，肉，又要吃肉。你吃慢慢。
吹下哟，妹妹要吹下哟，妍儿。还是有点辣呀。嗯，我觉得还好啊。好吃。妈妈喂吗？喂。好不好吃啊？妹妹吃，它尝了味道觉得好吃，它就要吃了哈。你说妈妈、妹妹都是喜欢那个味哈，好吃吧？多吃点哈，那我们吃点肉肉，好不好吃？乖乖哈。自己吃。自己吃。啊！没嘛。妹妹说拜拜。明白。拜拜。下期再会。